2019年让 disco 制霸全年，哪家公司的年会能放过？在你右边再画个龙，别停，在你胸口上比划一个郭富城，左边右边摇，两个食指就像两个窜天猴，指向闪耀的头球。2025年卡拉永远 OK 强势回。观众朋友们，在这个辞旧迎新的时刻，我们终于迎来了这我真能泡的最后一期的录制，你们开心吗？这个开场其实是我们自己想的，因为我们觉得最后远哥，你有没有印象特别深的抖音？我第一条最高的应该是在魏晨的婚礼上唱嘉宾。谢谢你特别有情来见证你的爱情。大概有3000多万的播放量。哇，这个真的很厉害。对我也没想到，可能大家就是爱这首歌吧。大家爱就是你在别人婚礼上唱嘉宾，也是印象比较深刻。第一条就是算发一首歌。就是非常希望可以在抖音就受到传播的歌单里，一定有一些非常好的歌，而且非常好。所以值得一个抖音舞蹈。今天呢，在我们的舞台上将举行一场宝藏歌曲派。如果你们能多得到衣服基础，贴纸就不基础。OK。听我口。张远一点也不想跑的感觉，那你怎么知道啊？你怎么知道啊？耶！啊？上哪儿去？啊！为什么都不做？没抢到，你们跑太快了。啊！年轻人腿脚就是好利索。你腿脚也可以很利索的，远哥。蛮不一样的，蛮特别的。这个其实抢它需要勇气。去，好适合你。看看谁有这个勇气呢？会是张远吗？想看。救救我！你们刚才成功了演绎一场孔融让椅。哎呀，张远烫屁股哈！你让我跟力丸坐在一起，你真的是。力丸耳朵听到的东西，不见得就是表现出来的可能会不一样。你像你这个年纪听到，又是另外一番景象。开玩笑。Let's go！ 哇！天哪！我的天哪！哇！哎呀，张远，哎呀，周杰伦也不错，哎呀，周杰伦，好棒！好看，可以，远哥，好看。谢谢。好看。如果快男还有人结婚，张远下一次就不是唱歌，就要在婚礼上表演广寒宫。太棒了！也会在抖音上1000万点赞。但是刚才力丸老师太厉害了，哎，而且这首好，这一把别拉我！刘维已经坐下了。哎呀，我是主持人，我觉得刘维 solo 好不好 ？solo 了，solo 我的了。最后这首必须 solo， 必须 solo。你们不要搞我 ！solo。因为我说实话，在这个舞台上，我从来。太棒了！可爱。知道什么？勇气是迈向舞台的第一步。我一直都不缺勇气。他是这个，你找打火机那一段也给我留下。各位女士们，各位先生们，真正的竞争现在才刚刚开始，非常知名。哦，远哥的歌。
谢谢大家。好听好听。然后这首歌也是在海外的播放量，热度都还蛮高的。这首歌在印尼、在马来西亚是那种嗨曲。你看着我的眼睛说 say。立凡老师，一会儿就给你做编曲，变成那种动次大次、动次大次的感觉。6枚音符，8枚，夏明明8枚，10枚，12枚，我一凡老师14枚。等一下，立凡老师也没有14枚啊。你这么说，我借给他一个不就行了？哎，这不就有了吗？是不是？下一首歌呢，旋律非常洗脑，非常积极向上，歌简直就是炸鸡小爱惜的，非常适合说一句欢迎来到攀枝花。起拍6枚 ，OK， 来，不是的啊，这首歌起拍价比你贵，起拍价12枚音符，为什么比我的高？Look at my eyes。好的，我们来看看谁举拍。好，哎，段欣有没有52？恭喜，恭喜炸鸡。那接下来揭晓的下一首歌呢，是我自己原创的一首歌，哎，叫做80后的 Disco。大家的钱花的也差不多了，很怕这首歌一出来没有人抢，好尴尬。还有好几，让我们来听一下这首歌。好，这首歌的竞拍价格是，你们都不愿意举牌，就真的是觉得这首歌烂。你别拧巴了，好不好？你的歌就是好听。行，不要有不配得感。80后的 disco 起拍2枚，我儿子会过日子怎么着？我快没了，因为。OK， 24枚1次，24枚2次，段欣2，你说。好，现在是30枚，段欣欣30枚，段欣欣30枚。50枚，好，50枚1次，60枚，你有没有啊？爸卡里没多少了，我会继续努力工作啊，我也努力。1分钱都不给爸留是吧？还有一个，全掏空了。我真能啃老啊！爸只想临睡前买点小零食都不行。我儿子会过日子怎么着？接下来我们将进入分组环节。徐仔跟我讲，他很喜欢大自然，他就想除了赵毅都凑齐了。这个叛徒，我觉得要认真，要认真。我们从来没有好好的就是做这种的音乐。是。这是慢歌，慢歌，对，这是比较 love song 那种。这首歌感觉 drama 更好。对，drama 一些。你走过去，然后需要一个背身，然后一个伸手。如果你要更扎心一点，就是2个人背对背就说一句：“他凭什么这么简单就赢了我？”那不行，太 drama 了，真的会笑死。我到底哪里不好？不是他。我觉得可以的。好，然后我们编一下动作。这季唯一一个慢歌这么痛，必须得跳出来。我压力好大，来一点点复杂的好不好？好，你说。OK， 被推出去的感觉。好，想要回到这个地方是freestyle 的感觉。freestyle。如果你说想要回到对 ，OK， 好。看着我的眼。对，哎，这样是拉下来。是，对。这大家可以猜一下 ，Michael Jackson。哇，哎，刘维，作为80后的你，还可以做出这样的动作吗？要不我们一起来？我不要。这个确实有一定难度，很难。但我觉得这个特别 ，Look in my eyes。哇，他们仨穿的好搭哦。为什么不能是我？你不是他。哇，好痛，好痛，好痛！哇 ！Oh no！No！ 来，你看着我的眼睛说，你从没爱过我。再看着我的眼睛说，你一点都不难过。我希
手里的戒指，它本该有一个名字。如果你生日愿望是回到他身旁，我帮你这最后一次。哇塞！哇塞！ Look at my eyes！ 谢谢，谢谢。孔雪儿一说，因为你不是他，那一刻他们都放心了，还好不是我。哎，我还有一首歌，可以不是你。后面的清唱算是惊喜哈。我们唱算一个唱跳演结合。 Yeah 对对对，大家在这里才能看到更这个特别感谢赵毅，他的想法会多一些。哦没有。然后力丸老师也给出了一些建议，就说不用那么满，所以说等于是一起的一个东西。场上嘉宾将要投票选出最喜欢的一支舞，有请张远来揭晓一下。漂亮啊！啊！不好吧，不好吧？肯定是他自己。我宣布，本期节目嘉宾内投第一名的是 Look in my eyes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你看着我的拉下来，眼睛看，说放出去。你从没爱过我，对。Come on！ 你看着我的眼睛说，你从没爱过我。再看着我的眼睛说，你一点都不难过。我虽然没那么懂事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们的快乐不会散场。你跳什么，我们跟你跳什么。来，天朝天，好运天。我觉得要认真，要认真。OK。